大家晚上好，今天给大家科普一个食积咳嗽。我的西医朋友特别难理解这个食积咳嗽。有一个西医的好朋友曾经跟我说，为啥大家来看病啥都能扯上积食？我就说是不是孩子积食引起的？说我们简直没有办法给他们去回答。我在这儿呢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食积咳嗽，这是一个中医的一个概念。食积咳嗽往往出现在我们这个咳嗽病程的中后期，所以刚刚开始的咳嗽，要么是风寒，要么是风热引起的。刚刚开始的咳嗽一般都是风寒风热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到了咳嗽快要好了，但是又好不了，这个时候是由什么引起的？是由我们脾胃运化失常导致的。脾胃运化失常以后，就会导致我们的这个咳嗽什么时候重啊？晚上这个凌晨大概到这个5点的时候，到5点的时候和早上刚起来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咳嗽特别的重。而且呢，伴随有这种口臭，伴随有这种舌苔的这种厚腻，咳嗽是有痰的，反而还卡不出来。那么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就要考虑你是一个食积咳嗽啊。那么这种食积咳嗽，我们选用的方剂叫做曲麦二陈汤，就神曲麦芽加上二陈汤来进行治疗的。我不知道大家听懂了没？晚上也有咳嗽，但是咳嗽主要是在早上起来的时候比较严重，伴随有口臭，伴随有舌苔的这种厚腻，有些人还觉得肚子有点胀，这个时候选择的方剂叫曲麦二陈汤。进一步的去发展，还可以出现便秘、舌质红、卡黄痰的这种情况，这个时候就出现了食积化热的情况。那你是不是在我们的曲麦二陈汤的基础上，要加一些清肺热的，比如说二母散、贝母加知母各等份联合起来？当然了，还可以加一些清热利湿的，你比如说加一些这个不扎叶呀，加一些连翘，加一些金银花呀，加强清肺热作用也是可以的。你学会了吗？父母多学习，孩子少受罪。关注我，手剑叔叔。